万当中特别修行啊，台东规片黄沈沈的光景，嘛是坐坐游客去翕相、坐脚踏车游览。不过今年就发生50件民众骑电动脚踏车累残的意外。不过这电动脚踏车目前交无法通管，发生意外恐惊保险嘛未赔。刚是去外面道平顶关一台载人的电动自单车快速通过，就要进入地上老仓库，不过下一秒就失落残来。初步统计，今年到即马，地上乡的电动自单车发生意外，也是跋倒去，差不多有50多件。业者讲，这种电动自单车敢来当做游园车，在地上农田区行驶，要走人进前会甲游客解说注意事项，不过会发生失落残的意外，大部分是游客使用无适当。部分都是人为因素，然后不会操作，还有路上行进间突然换人，或者是让一些未满18岁的小朋友骑乘。因为电动自单车也无法度纳入交通工具管理，发生意外嘛未使理赔，业者只好家己了，希望有专法会当管理。台东县政府去年也提出台东县慢车管理自治条例，上议会审查，啊毋过也未通过。而且甲修法了后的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慢车的定义无同，县政府爱阁修法才会当上线。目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的慢车指的是以人力为主，电力为辅。那目前池上的这些四轮电动车，大部分都是以电力为主。啊，不过业者是讲，类似的电动车在全国各地拢有，希望中央甲地方的法规会当赶紧通过，好因真侪年提供予游客游乐使用的交通工具会当合法上路，保障游客嘛保障业者。记者综合报道。